Hello，我是 Harry。上一期视频呢，我们提示了英伟达的底部买入信号啊，2个交易日它反弹了6%，跟上的朋友呢，账户多了6个点，100万本金，2天就多出了6万块钱。这笔操作呢，值得2顿大龙虾了吧？同样的底部提醒呢，我们也给了 Coinbase。上周呢，低位共振信号出现之后，反弹了3.7%，但正如 Harry 在视频里面说的，打到黄色带压力位就会下来。本周的走势呢，确实比预料的还要弱。问题来了，同样是底部信号，为什么一个上不言顶，另一个打到即止呢？今天视频为大家一一拆解。另外，相比找买点，更难的是找卖点。纳指涨了这么久，什么时候应该落袋为安？这一期视频呢，我会分享一个移动止盈法，让你既不会错过上涨的红利，又能够在大风险来临之前及时的刹车。老规矩，先赞后看，赚钱不断。首先进入今天的内容预告。先来看第一部分，大盘趋势。上周呢，我们专门讲过了26520这个位置，小缺口大支撑。结果呢，一周过去了，指数稳稳地站在了这个新平台之上，果然没跌啊，支撑位呢也跟着抬高了。但是呢，5号 K 线出现之后，黄 K 也出现了，指数开始承压。如果你的仓位比较重，该怎么看？今天呢 ，Harry 会结合 TD 序列里面不同 K 线的作用，加上山海趋势图的信号，给你一个移动止盈的建议。简单说，只要没有跌破信号位，你就稳住，继续享受这个上涨的红利。这是一个偏右侧交易的方法，特别适合极短线操作的朋友。第二部分呢，粉丝个股答疑，7巨头里面我挑了3只：英伟达、特斯拉、谷歌。这也是 Harry 根据目前市场位置的变化增加的防守型中长期个股。其他的个股方面呢，我会分享康宁、Coinbase、Circle， 这些都是信号比较明显、粉丝点名比较多的票。如果你想了解的股票没有被点到，欢迎在评论区打出来 ，Harry 会一一安排。希望我的分享对你有帮助。好，马上进入实战部分。好，我们先来看纳指。在上一个视频当中呢，我们说到26520的这个位置，运用到我们的缺口理论，有一个小缺口在这里这个小缺口呢就起到了大支撑的一个作用叫做小缺口大支撑。那目前来看呢，这1个多星期确实在这个位置上方股价在运行当中形成了一个新的平台。但是呢，随着这个位置的上移新的支撑位也随之产生。这里呢形成了5号 K 线。在汤姆迪马克的 TD 序列理论当中，5号 K 线往往预示着阻力和支撑位，是用来检验整个趋势的真实性。那可以看到5号 K 线对应的这个地方就是前期的一个阶段性高点，这个26725的位置也是3号 K 线和4号 K 线没有突破的地方，也就往往预示着这个地方是有很强的阻力位，但是呢被这个5号 K 线突破了，也就意味着这个地方是有阻力的作用，变成了一个支撑作用。好，那我们就在这个地方标注一下新的支撑位26725。这个支撑位呢是运用到我们 TD 序列当中的5号 K 线的一个作用所判断出来的一个信号。也就是说呢，后面的 K 线如果没有跌破这个26725的位置，咱们放心持有即可。但现在呢，问题来了，有的股友会说这个地方太低了，如果跌到这里才止盈，那利润呢少吃了很多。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的信号值得我们再次判断的。那我们会发现，从5号 K 线到昨天4个交易日都出现了黄 K。如果你是 Harry 的老同学你会知道黄 K 预示着超买信号，往往意味着这个风险在酝酿当中。但是呢，我们绝对不是说一看到黄 K 就急急忙忙的出场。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呢？这就回到了 Harry 开头所说的移动止盈法。首先说这个方法呢，比较适合在短期内仓位比较重，或者是上了杠杆比如说有些同学满仓满容，想要短期内止盈的朋友，如果你的仓位不重或者只是放中长期，那哪怕它跌到26725的这个位置也没啥问题大不了呢，我们可以判断一下这个支撑的力量再来选择是不是补仓。但如果你的仓位比较重那黄 K 的移动止盈法就值得参考了。那具体应该怎么做呢？我们可以把黄 K 的高点和低点画一根线。好，这个高点和低点中间的位置呢，就形成了一个安全区。如果第2天的 K 线突破了这根高点，哪怕是一点点或者是在区域内运行，我们可以暂时不动。但如果跌破了 K 线的最低点，特别是实体的阴线超过了1/3以上，那就往往预示着这个跌势生成，
我们就要及时的出场。那这样做的好处呢，就是立马止盈，及时的锁定我们的胜利果实，也是属于一个偏右侧的出场方式。但不好的地方就是，万一遇到了骗线啊，跌一天又迅速的拉上去了，那很可能你的利润就会损失掉。所以呢，我们采用这个移动止盈小级别的止盈方式啊，在这些跌破前低点的位置出场，还是说选择在这个大级别的支撑位回到26725的位置再出场啊，这两个方式都是成立的啊。我们的目的都是保护我们的资金，各有利弊，没有完全100%完美的方案。但是呢，大家可以根据这个思路啊，根据咱们的这个风格以及仓位来进行选择。那如果大家需要用到上海趋势图的信号去辅助判断啊，像 Harry 一样的，也可以添加右上方助理老师的联系方式。因为呢 Harry 的视频不是每天都在更新，大家可以自己去检验一下这个信号的准确性啊，然后呢配合其他的共振的信号一起来做出交易的决策。当然要提示大家啊，多一些信号出现的地方呢，往往它的准确度就会更高。好，这个是大盘的一个解读。接下来呢，进入到个股的分析。先说英伟达，上一期视频当中呢，我们提到过啊，这只股票呢出现了蓝 K 加上一个阳线的确认的位置，构成了一个底部的入场信号。如果在这个地方入场的话，短短2个交易日呢，你将会收获到6%的一个涨幅，就是这根 K 线啊。那我们再来看昨天的 K 线，昨天的 K 线呢，收出了一根带长上影线的阴线啊，盘面的走势偏弱，股价呢在盘中冲高，但是没有突破前一根9号线的这个高点，这个位置的盘面信号和前期的这个高点的信号呢形成一个共振啊。这根 K 线呢出现过逃跑小人啊，大家可以看到啊。那另外呢也是一根光头阴线，光头阴线呢是一个高位变盘的信号。同时呢，这根 K 线也是前一组 TD 序列当中的第9号 K 线，属于一个变盘节点，所以这个高点啊，这个点位就非常值得借鉴了。这个地方也就是230的位置呢，就形成了一个小级别的阻力位，我们把它标注一下。那我们可以看到呢，这根2号 K 线的高点啊，基本上是跟这个位置持平啊，所以呢，这个位置在这2天的观察的过程当中呢，可以视为一个压力位。如果在之后的时间里啊，股价冲高没有站稳这个区间而转向回落的话，就说明这个地方抛压是很重的。那我们结合 TD 序列理论啊，1号 K 线所对应的点位至关重要。那这根1号 K 线的高点也可以用来观察能不能够支撑住，大概是在224左右的位置。那 Harry 个人的持仓里面呢，也配置了英伟达，但是呢，我是作为一个中长期布局的股票如果你也是做中长期的朋友的话呢，不需要太频繁的操作，咱们在这个地方不做变化，耐心持有也是可以的，等待这个股价呢回踩之后再择机加仓即可。但如果你是短线的、超短线的交易者，想要落袋止盈的投资者呢，那今天的这个股价在关键位走出见顶信号之后，就需要根据这个 TD 理论1号 K 线对应的这个地方224的位置看一下能不能支撑住。如果不能支撑住的话呢，在这个地方呢，最好是止盈离场。但反过来如果股价突破了9号 K 线前9号 K 线对应的这个位置，也就是230的位置，则代表了多头上涨的动能比较充分。好，那我们总结一下在这个地方呢，我们有2个关键位置，一个是作为短期止盈点的224的位置，一个是呢作为阻力突破参考位230。后续呢，我们紧盯一个盘面的信号变化就可以了。整体来说呢，英伟达是处在子带的上涨结构当中，但我们呢留意到子带呢在这个地方呢略有收窄的迹象但只要子带没有切换成黄色飘带，这个股价呢大概率会延续一个高点和低点在不断的抬高的这样一个趋势。那后续呢，我们就可以观察能不能够突破这个这里说的压力位，走出一个持续拉升的行情。这个是针对短线交易操作的策略中长期的持仓者呢不必过分的焦虑，大家按照自身的一个交易的周期自行选择就可以了。好，接下来呢，我们看特斯拉。之前我就预判过这个位置呢大概率是一个震荡或者回调的行情，在这个地方预测过那这几天呢确实应验了股价呢回踩到这个子带区间，和之前预判的结论是一致的但我并不认为它会深度的大跌，因为呢整体上涨的趋势
还是摆在这里的啊。更大的可能呢，它会在子带附近酝酿一个新的入场的机会。目前来说呢，股价虽然是在子带的内部，但还没有出现合适的入场的信号啊。1号 K 线呢搭配2号 K 线呢收出一个运线的形态啊，整个盘面的走势偏弱。那么哪怕这个价格落在了子带的中段，没有低位进场的信号，咱们就按现在的盘面耐心的客观的看待一下。同样的我们可以用上 TD 序列，把这根1号 K 线的高点和低点画两根线，也就是415到430之间。股价如果持续在这个区间磨盘的话呢，咱们就耐心等待底部信号出现。如果哪一天收出了实体的阳线，站稳了430以上的位置，或者是走出了蓝 K 加上钱袋子的信号，咱们再来考虑加仓或者是新开仓。但反过来，一旦跌破了415这个行情就有继续下探的风险。不过呢，我依然维持原有的看法特斯拉在这个位置呢，下行的空间有限，持仓的朋友呢不用太慌边走边观察就可以了。我们再来说一下上方的压力位，系统呢给出了一个关键位置。大概是在435左右的位置，如果顺利突破了这里呢，多头的行情就会进一步的走强。那目前呢 ，Harry 的看法是偏保守的。第一呢，这个阶段的高点呢没有超过前期的一个阶段的高点，没有形成突破。第二个信号呢是关于子带，子带这个位置呢有收缩的迹象。那第三个呢，盘面收出了比较弱势的运线的一个形态，所以呢 ，Harry 认为短时间内直接的拉出一根大阳线突破429、430的位置冲到435的位置，概率不会太高。大家呢可以结合这个盘面的特点，灵活调配一下仓位。如果手上呢有其他更加优质的标的，近期呢特斯拉可以先以观望为主，把这个资金调配到其他的个股，然后呢耐心的等待这个特斯拉后续走出一个明确的走势。好，这个是关于特斯拉的一个看法。好，接下来呢，咱们聊一下谷歌，这也是 Harry 持仓当中目前唯一在下跌的个股。我本身呢拿这个谷歌的思路就是偏中长期为主。之前我也说过这个缺口上方，也就是363附近有强力的支撑很可惜上一个交易日呢直接就跌破了这个价位，来到了大概是353这个缺口下方的位置。不过呢，在下跌的过程中盘面走出了钱袋子的信号被挡住了，在这个地方有一个钱袋子，那价格呢很有可能在这里止跌企稳。从当下的盘面来看呢，在这个地方抄底这个概率还是挺高的。那我今天呢也会盯紧这个行情，考虑在这个地方能不能有机会加仓一把。从现在盘前的这根 K 线的形态来看呢，概率还是挺高的因为开出的位置呢已经高于这个3号 K 线的低点。但是呢，大家一定要留意谷歌在这里出现了变盘的信号，由原来强势的紫色带变成了弱势的黄带，那走势呢也从多头结构切换成了下行结构。随之呢，系统也产生了一个新的压力位也就是这个地方，大概是386的位置。那这个地方呢就形成了一个关键的承压位。好，所以呢，大家顺着这个逻辑操作，做好这个波段的高抛低吸就可以了。那在这里呢 ，Harry 要再次的复习一下这个紫带和黄带分别不同的作用。当这个 K 线呢在黄带的下方运行的时候呢，这个黄带表示的是下降的一个趋势，它会起到一个压制的作用。当股价呢运行到这个黄带的下沿的部分，就会往下掉但是呢，如果它切换成了紫色的上涨趋势，那这根彩虹带呢就会变成一个支撑的作用，股价呢往往会在紫带的上方运行到了这个紫带就会有一个支撑的作用这也是黄带和紫带不同的这个走势起到的不同作用。所以呢 Harry 在这里提示，当它形成了黄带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注意到了这个黄带就很有可能往下回调，再冲再回调。好，我们可以总结一下，谷歌呢大概率在这一段会在354到386这个区间震荡，走势呢大概率会曲折的缓步上行不会一步到位拉升的。那么后续呢，这个股价一旦跌破了这两个关键位置，走势就会另行变化。那到了那个时候呢，咱们再顺势进行观察就可以了。好，这个是谷歌。好，我们再来说一下 Coinbase。Coinbase 呢，之前 Harry 在视频当中很明确的指出这个是有底部信号的，而且呢也很明确的说到，打到黄带会有一个压力，往下掉的概率更高。那果然它在这个地方呢生成了一根上涨的 K 线，这根 K 线呢涨幅达到 3.7%， 但是呢它没有到黄带的中轨的地方就往下掉了。所以呢这两个交易日呢 Harry 没有视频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这个位置
也就是这根 K 线的下方的位置出场，因为跌到这根 K 线的最低点呢，是应该做一个止损的它是在一个黄色趋势当中，咱们就以短期的向上的小反弹为主，做好一个高抛低吸。那目前来看呢，今天很有可能会生成1号 K 线这个位置。那如果1号 K 线生成的话呢，咱们就要用1号 K 线的高点和低点作为压力位和支撑位的参考。整体来说呢 ，Coinbase 这个走势这段时间短期的时间内呢，还是以弱势为主。如果我们要建仓的话呢，可以先观察一下。那如果我们需要找一些大级别的支撑位呢，可以在9号位置的最低点，也就是169左右的位置设一个关键位。如果股价在这个位置上方运行，那大的风险呢暂时不会有。那上方呢，如果股价突破了178的位置，咱们就要看到1号 K 线这个高点，也就是192左右的位置，也就是黄带中轨左右的位置。谨慎一点的话呢，也可以把这个阻力位设在黄带的下轨的位置，也就是186谨慎一点的话呢，可以在186打到，咱们就先出场。如果想要搏一下的话呢，也可以等一等看看有没有机会到192的这个位置。好，那 Harry 认为呢，由于股票是在黄带的下降趋势当中，咱们保守一点一边走一边看是比较好的一个方式。这个是 Coinbase。好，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康宁。康宁呢也是 Harry 的持仓的股票但是 Harry 入场的位置不是特别好。我是在大概187的位置入场的，也就是这个位置。那入场之后呢，连续2天下跌，但是呢Harry 认为它是在紫色带的一个上升区间当中，而且它的前带子呢每一天都会出现随着这个 K 线的不断下降它会移动，但是呢只要出现了前带子，就代表这根 K 线的位置是一个相对比较低的位置，所以呢正是因为这个前带子的出现呢 Harry 才会一直的保持一个观察，一直等到这根 K 线的出现。那现在呢 Harry 的持仓呢已经有8.5%的一个盈利了。那在这个地方呢，大家可以看到出现了一个跳空高开的缺口，这个证明康宁这个上涨的趋势还是比较强劲的。那同样的，我们可以在1号 K 线的最上方和最下方画2根线。如果想要上车康宁的话呢，最好的位置当然就在这个1号 K 线的高点和低点中间越靠近子带的位置上车就越有性价比。那按照目前盘前的这个 K 线形态来看呢，今天这个上涨的概率还是很高的而且这里又出现了一个小缺口的位置。整体来说呢，康宁 Harry 还是比较看好的。如果你是偏中期的投资者的话呢，在1号 K 线的中间这个位置入场Harry 认为呢问题都不大虽然它这个空间有点宽，但如果你觉得它已经上涨了一波了，又是跳空高开，又是一个很长的实体阳线，想要再等一等下一个入场的位置也是可以的。那我个人呢对于这只股票呢还是比较看好的，大家可以保持一个关注。好，这个是康宁。好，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 Circle 呢在最近的走势当中呢并不是很好，由这个紫带变成了一个黄带，是一个下降的趋势。那从昨天的交易日来看呢，是一个跳空低开的1号 K 线，而且呢正好达到了龙门线的位置。那我们就可以以1号 K 线的低点，也就是大概98左右的位置作为一个支撑参考位。如果今天不跌破这个位置，大的风险暂时没有，但在这个地方呢，系统也自动生成了一个压力位，大概是105的位置。如果这2天能够越过这个小的缺口，补了这个缺口，往上突破这个105的位置，那它到达这个黄带的位置的速度就会更快一些。所以呢，如果想要入场的朋友大家最好是要等到能不能有一根 K 线补掉这个缺口，也就是105以上的位置，补掉它往上突破再去入场。但是整体来看的话呢，现在入场的性价比不是很高，因为它刚刚生成了一个黄带的下降趋势。如果一定要入场的话呢，咱们就在刚刚所说的98到黄带中轨的位置111这个区间做好一个高抛低吸这是一个属于短期的高抛低吸的策略。好，这个是 Circle。那以上呢就是今天的个股的分析。如果大家觉得对您有帮助不要忘了点一点你的手指头，为 Harry 的频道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以便下一期的视频呢能够及时的通知到位。我们下一期视频不见不散。